大家好，欢迎来到华夏清乐古筝公开课，我是黑心瑶老师。这节课我们要学习的是特殊音效。特殊音效是指用我们的身体或者其他工具在古筝上发出一些乐音或者非乐音的特殊音响效果。本节课为了方便讲解，我分成了4类。我们先从第一类拍击讲起。拍击意为拍打冲击，古筝中的拍击技法间接了打击乐器中的演奏技法。第一个是拍击琴弦，可以手掌前部拍击，大臂带动，手腕灵活运用。拍击琴弦会产生音块的效果，或者也可以用我们的指甲去击打琴弦。我们也可以用一根手指去敲击靠近琴码地方的，会产生一种类似扬琴的音效。第二个是击琴码，琴码可以用一根手指，也可以用我们的中关节。第三个是击琴头，我们可以用手掌，也可以用拳头，也可以用轮指。我们琴盒关闭的声音也可以用到乐曲中。其实拍击这一类，我们可以用任意的东西去击打古筝的任意地方，产生不同音色的效果。第二类是弹拨类。第一个是筝码左侧的无序音高弹奏，第二个是刮奏，我们可以刮筝码的左侧，也可以刮乐山的外边，也可以五弦刮奏，也可以打开琴盒刮弦钉上方的这一段琴弦。当然也可以弹。第三个是巴托克拨弦，大家可以看到21弦没有装琴码，我们可以通过拉琴弦击面板发出声音，这个叫做巴托克拨弦。第四个是运用非常广泛的扫弦。第五个是指音，也叫煞音，也就是弹完之后，我们快速的用手的侧边给它指音，产生一个弹完之后指音的音效。接下来一个是扣摇，左手捏住琴弦，然后右手摇指，产生分声的效果。第三类是摩擦，第一个可以用指甲摩擦琴弦，也可以用我们的手掌来摩擦琴弦。第四类是借助其他工具演奏，可能用到的还是以上3种演奏方式，但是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所以在这里我单独归为了一类。第一种呢是用弓子拉奏我们的古筝，可以在单根琴弦上拉，也可以加颤音去拉奏，还可以大片的去拉。第三个是用扳手在琴弦上模仿鸟叫的声音。第三个是用扬琴的琴竹敲击古筝来模仿出扬琴的音色。第四，可以用一张银行卡
来模仿飞镖射出去时候的音效。关于特殊音效，除了以上讲到的，还有很多。本节课主要是为大家普及一下特殊音效，所以在这里就不一一讲解了。关于特殊音效，大家也可以打开脑洞，自己去发明，加到所创作的乐曲当中。当然，大家要注意，特殊音效要为音乐服务，也就是说，乐曲中需要什么样的音色，我们就创造什么样的特殊音效。本期课程是古筝公开课的最后一节，20节的课程为大家从零讲解了古筝的基础知识和一些常用的技法。希望我们的课程可以帮助到每一个热爱古筝的人，让大家都能有所收获。关于古筝的更多内容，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学习群共同探讨。那么所有的课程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记得长按点赞，好好练琴，再见。